最后2只绿热大熊猫将于下周返回中国，日本将因55年以来首次无熊猫时代。中方会延长大熊猫租借协议吗？今天的外交部例行记者会发言人回应：旅居日本东京上野动物园的大熊猫小小和蕾蕾将按期于2026年2月前返回中国。我们知道，在日本有一大批大熊猫的粉丝，我们欢迎日本民众来中国看大熊猫。